因为有梦，我唱得很高。因为，喂，你在发白日梦啊？我在想，也许未来有一天我会站上一个大舞台，让大家都听到我歌声。哦，那不也是陈议员导师的梦吗？没错，我们的梦。那我就祝大家的未来不是梦。今天忙碌整天了，真的没有想到自己要唱歌啊！他们这一班人一直叫我唱歌 ，so YB， 本来是想取消了，那你有来，我们唱歌一下，一定要唱，不是啊，没被抢啊。OK， 音乐好了吗？嗯、啊，对的，第七。哇，上一个哦，不是我厉害哦，是他们厉害才能唱上一个啊、哦。啊，对啊、哦，来。做每样东西，其实都是为了学生的、啊。这首歌，这个 key 也是为了他们的。你是不是像我在太阳下低头，流着汗水默默辛苦的工作？你是不是像我就算受了冷漠，我很感动啊，也不放弃自己想要的生活？谢谢你们啊。你是不是像我整天忙着追求，追求一种意想不到的困扰？你是不是像我曾经茫然失措，一次一次徘徊在十字街头？不是梦，你认真地过每一分钟，我认真啊。你的未来不是梦，谢谢你们。你的心跟着希望在动，你的未来不是梦，谢谢你们大家。你认真地过每一分钟，这是好像我最后一场演唱会一样。你的未来不是梦，你的心跟着希望在动，跟着希望在。
跟着希望在等待。谢谢。